这个油盘子不用洗，省得洗2遍。是个焖面，我这个焖面直接用微波炉叮了一下，省事儿。哎，这是1份的量，1份400克。这个是藤椒鸡柳的，这个是猪肉豆卷的，我感觉蛮好的，性价比高，关键是省事儿。还便宜，微波炉热一下或者放锅里炒一下就行。妈，我这3盒能放下吗？我寻思盘子里有油，我就不用拿新盘子了，直接给它吃了，到地方得了。拉倒吧。哎呦，我今天连，我今天新穿的裙子，睡裙崩上辣椒油了，这不讨厌。五花肉豆卷子好吃，这种冷冻保存，吃的时候微波炉叮一下就行。配料表挺干净的。哎妈，焖面有点噎挺。我还是觉得五花肉豆饺子好吃，藤椒的不像是焖面了。